好累哦，真的根本来不及剪片呢，我是要刚刚等一下哦，我打开一下那个笔，刚发现画面有点空，这里。又下雨哟！昨天私下解了一些些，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。昨天私下解了一些支线任务。解了蛮多的啦，就是把。就想到奇怪，怎么姆克的任务还没有结束掉？我就想说，好啦，棺材去接一下好了。然后在路上顺便解的时候，也顺便把那个大只的永圈鼬给解完了，还没吃，不是要刚刚哦。应该是好了吧，一二三一二三，好了，刚睡醒嘛，对啊，有些人说这个声音最好听啊，抱头可待啊，就好像这个也是吧，完成原法师图鉴，樱花儿图鉴，啊不是啊，樱花儿很难遇诶，完成樱花的儿图鉴，开启，啊这是樱花。宝诶，对，然后给大家看，这只是玩不会累啊，只是爬不起来啊。这只是在那个。什么空间里面抓到的？那时候我面临的3打1的窘境。哦，樱花堡，靠腰，你任务这么快哦？没事。是这样的话，那我带一下。13年，那我们解完樱花堡的任务就出发。樱花儿几等进化？阿亮有没有在睡觉啊？看到你还在线上。哇哇！谁在叫？
哦，睡一天就忘记怎么按了，天哪、啊！我才睡一天，睡到十二点超爽。可是我昨天好像三点四点的时候看到你在线上，不，两点三点的时候。正常是25，哇，正常的樱花耳哦、喔。包子哎、欸，对了，箱子帮我增加什么一样，不过我测试还没测试可以开多少哦。已经拿高级球啊！之下，对呀、啊，要被刻烂喽！冰泉安安，哦靠！这是叫不要进来。熟头睡着了，熟头。啊，白痴。感谢晴曦，哎、欸，晴曦这几天想传你，可是看一下时间都是，感觉都是带跑的，我不敢传。感谢晴曦，有啊，昨天也在那解图鉴啊，我要解这只，我还解这只，然后就是能解的我尽量解啊，姆克尔嘛。怎么叫做已确认到的种类啊？做公跟母还有什么？最近都是我本人可以传哦。然后昨天我最气的是小猫怪，我昨天在打那个 boss 乐克猫的时候，要抓丢宝贝球，按到逃跑，我还按确定，我气死。
服务器错误，目前玩家过多，请于一秒后重试。哇，公寓人变多了。汪汪，来摇摇樱花儿。哟，樱花儿真的只有这边才会出吗？那泡芙会很酷欸。有有有有有。嗨，路过路过，我摸大地。应该说樱花吧，对不起，讲错了。一级收错，好玩一直玩。你在打日马吗？你不是在怕日马？给你们看一个图鉴，我引以为傲的一个解不完的图鉴。欸，在哪里？打倒次数零，哈哈哈，舍不得打。欸，最左边那个箭头是什么意思？你解一次等于是解两次，是不是？舍不得是用来疼的，不是用来打、用来骂的。我舍不得。你认真？你认真？你至少可以开始圆通，我知道啊。怕好戏。开始圆通。等一下哦，嗯，那我要回去换，没事。啊，我要顺便看这个啦，分布气息，真的哎，还有大嘴沼泽。大嘴沼泽，哇，太难了吧！你说要刷色为几率增加，你是说那只全部解锁就是要刷，是不是？不不不，要有那只色为就是要打，是不是？啊，很心疼呢、欸。研究等级时增加一次，宝可梦完整再加一次收集。哦，所以我现在时只是增加这只的几率。全国图鉴的话就是，对吧？全图鉴的话就是在加所有的吗？干嘛？
虫系和妖精系。哎呀！被发现啦！我只是路过。咻！可是感觉 size 是一样大的啊，因为昨天也跟喵哈比大小。一年安安，啊，要晚上了，要可恶的大嘴符了。嗨，老婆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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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他在笑我，我刚真的只是想要捡东西而已。有房子这边有大嘴符哎，等一下回去，请问我手中的唯一一堆遗失物品是繁星的吗？我没死过啊，我还没死过呢。好啦，抓到大嘴符出来，我们就结束吧。啊！我只能私下打了、欸，想开太大，好心痛哦、喔。嗯，哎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哎呦喂，完了，他们要变成大嘴符了，晚上吸血鬼就要出现了。哎呦！你看这角度，我的脸就很红啊！时空发生扭曲啊！怎么又是在昨天那个地方？我气死！我不想进去，我是想进去捡东西而已，不想进去打。
还没。主线反派一整个熟悉，为什么你是反派啊？啊？在那边。彩虹的、欸，这是爆雷的暴雨懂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加法伺候啦。哎呦，我还是想闪电拳。你不要再讲了啦！哦，干，好像扁你哦。疾风，你是不是白目啊？啊，疾风，你很不会看。你不要逼我关台哦。嗯，声小啦，嗯。你会不会看空气呀？你会阅读空气呀？哇，天哪！我昨天也没有丢树果给他，就抓到了。门在嘞，老实讲，他很不会看场合说话。那我删掉吗？你删掉我关台啊！你看你怎么按啊，来，你删掉我就关台。今天人家没问，感谢大家关台咯。不是凶不凶啊啊，就跟人家讲说回收我很不爽啊。我是不是讲过我回收讯息这事情我很不爽，你都已经讲出来了，你回收有什么用？
明白了，你这样编了，你不是更快吗？不是啊，这几天从打日麻开始，我就跟你们讲说，我不喜欢回收，不喜欢删那个讯息。讲过几次了？丢错了，丢错了，拜拜，都你啦。你不要跑去吐窝道歉什么，有的没的哦。所以繁星是要挑战我手上这只，就是抓到的啊。你刚刚看到我现在手上这只嫦娥兔，就是直接抓的啊。是男生欸，要抓吗？不是，他有那个捕捉的啊，靠，他捕捉的任务啊。不是我被爆雷，我没关系。那今天是阿靖他们是被爆雷，是影响很大的。我想说你讲一次就算了，然后后面又陆续又讲出来。啊！捡石头，捡石头。教主安安，大家玩游戏开心吧。感谢超级留言。不是啊，今天像昨天好了，昨天我们私下也有在聊说那个，那为什么你不开台玩这个游戏？他说没有时间玩，然后二来就是怕人家爆雷，像喵哈那边就很严重状况是。最容易有人爆雷的地方在喵哈台啊，然后再來就是哈记团团台，也很多人会爆雷，爆雷剧情啊或什么的。今天情况是，台主没问，你就不用刻意去讲，啊，都还没到的地方你就全部都讲完之后，啊，不然就讲剧情也都讲完之后，那我要干嘛？是你在玩游戏，或者我在玩游戏？啊，又不是说像刚刚阿亮那样子好了。我说我卷卷的不想要杀，可是他就是跟我讲说，如果你不杀的话，你就遇不到，什么，你就射围几率会变很低。我刚刚看到夜翼布嘛，有夜翼布啊，昨天也是夜翼布在这啊，然后在这边的话是仙子精灵，我在这边抓到仙子精灵的。这只鹿过河就可以了吗？不行啊，这只鹿不会游泳啊，过河的瞬间它会把我丢下来呢。对啊，我也觉得是固定的，妈一堆大舌头，好不爽。谁看到我？想跟我打架？
有人可以告诉我刚刚发生什么事吗？没事，你乖就好了。你讯息不要给我乱回收。糟起了！没了，快逃快逃！跑回去了吗？哎呦！既然现在才出这只给我，我昨天在解任务的时候才遇到一只比较大只的普通的品种哎。想要就知道自己拉。讯息我删光了，你要怎么拉啦？北七哦，我也讲过啦，我公事公办呐、啊，不会因为说像什么这样不会说，因为你是我干爹，我真的刚刚有宽容一下哦。你刚刚在讲的第一句话的时候，我一开始是先宽容一下，然后你讲的第二句话我才爆炸哦。我刚刚这么疾风疾风疾风什么之类的，有吧？应该有吧？你之前那一次也是不会阅读空气啊。啊完了，会晕。不是哦，今天你不管进度是前面或者是你看别人的台看到的剧情，啊你也不应该在这边讲出来的、啊。今天我被爆雷我还好，啊其他人怎么办？你知道看到小雨的进度比我快之后，我就没看他台了吗？飞的宝丽龙是哪一只？我还没遇到啊，他在哪里？他应该不在这边吧？我记得那时候看到是在蛮高山的地方啊，而且那个飞的宝丽龙不是要勇士雄鹰才有办法吗？打开地图，瀑布那边，哪个瀑布？哪里有瀑布？瀑布这一张吗？哪里有瀑布？嗯？而且刚刚就在讲说什么地上捡到我的东西，我说干我屁事哦，我没有死过。你知道你上一次也是讲说下次不会翻之类的吗？我也是跟你讲说很难不再犯啊，因为毕竟这有时候讲话就本来就是会不经意讲出来或怎样的啊。我是不是有说过这句话？一对在哪里？在这。
陈江到底是谁啊？整天在掉东西，搞不好之后就是我了。你丢了 DC 吗？Why？ 我没看到，你丢在哪里啊？你不要说丢到日麻区哦，没有看到啊。我总是贴在 General 啦，怎么贴在宝可梦区？下面有个宝可梦区欸，黑曜瀑布，黑曜瀑布。啊，我怎么没看到黑曜瀑布？我这边根本没来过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喔，啊？在哪里？这里，我这里根本没来过欸，白痴，北七，冲啊！啊，好像就是这边有金角鹿，我看到之后就跑掉，想起来了。很快来，好想玩。怎样那么凶？哎，不是啊，没有打。格斗，格斗。记得台规有写吧，暴雷什么之类，什么处分的。哇，第一次来这里耶！哦，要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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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这里吗？瀑布，哦，这里是不是？很小，我走去对面，是要在这边遇吧？很小，在这边吗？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看到了。呜呼！不愧是水加飞行系。哎，小鱼，你看，不是远远失真，很好笑哎、欸。飞羽球不是啊，就算丢到了啊，会不会抓到是另外一回事，不是吗？怎么可能丢得到？你丢到了吗？你有丢到？
对啊，但有两个朋友一球中，谁啊？看一下哦、喔，这个位置。就这个位置，要飞鱼球比较多，他丢比较远，是不是？我现在手上没材料啊。屁嘞，感觉不站这哎。这边比较好看。刚不是靠很近吗？还是随机嗨下去？怎么叫做六千？哎，他是会避开人呐、啊。刚看没有跑那么远呐、啊。还是我要蹲下，你看不到我。哎、欸，对啊，他是不是会避开啊？还是其实是错觉？看来是错觉呢。卧射预备。这位置吗？现在 Switch 其实变便宜了啦，因为那时候说要出 Switch 2，所以很多 Switch 就开始降价了。再加上之前炒那么凶，主要是因为疫情加动身不够哎、欸。下去是不是就？不够！怎么可能？白痴！挖，我根本没挖什么矿哎、欸！好，再丢一颗，我们走主线吧。就这么高，就这么高，就这么高，空空响，丢啊！不行，飞羽球是不是？是不是会丢比较远啊？啊啪！感觉差点丢，又完美错过啊！好气哦！抓几只了？我看一下、喔，两只。好，会飞。好，谢谢你的，谢谢你告诉我它会飞。我要干嘛？啊，我要找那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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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猫怪。电光异尘，捕获次数好，捕获次数没有啦。下来，咻！加是加赛啊，对不起。不要哦，我缺你善良哦。他是一根直线，然后导演我以为你丢过了，没有。
所以他就是一颗球，这样慢慢往前飞哦、喔，那么可爱。没有，因为我其实玩游戏很不喜欢用消耗品的东西。这样要买的话还好，但要自己做的话就觉得说好浪费哦。所以我其实很不会做，不是很不会做，很不想要做伤药跟活力碎块那种东西。可是我就是尽量在这个游戏上想要就是摆脱这个坏毛病，像我之前玩魔力宝贝啊，不要说魔力宝贝啊，我玩其他线上游戏，我都是新手给的东西弄到了已经快弃坑了，我还没喝。所以阿靖，你都私下玩没有开台哦？不然照你的进度，怎么开台玩的进度有那么快？哦。也太神了吧，很神啊！那我多小气。狐狸面具怎么取得？你要有那个实体包的特点。对啊，舍不得用掉啊。觉得这个有点有好有坏啦。懂得节省，懂得省钱，那缺点是感觉就很小气。但是我等级五了，我等级还没加，你看我这个，我还有14个课题还没回。像那什么烟雾果实哦，我也还没有做啊。你该不会之前连风之谷水都不喝吧？我风之谷不喝水是神经病哦，哪有人风之谷不喝水的啦？不过我是很省的喝水啦。之前跟我玩风之谷的那个，他就不知道为什么拿来那么多，就是什么大回复什么药的。就很方便啊，喝下去补血补魔的那个，我觉得他好猛哦、喔！为什么可以喝水跟喝水跟喝水一样？我讲什么？不是买菜，好，我觉得哇，你好猛哦、喔！然后水都可从那边拿。除非他真的也没了，我才会喝一般的那个水，一般商店买的水。超级药水，对对对对对，啪！你泰拉有喝水吧？有啊，不是泰拉的水太好做了，好不好？不过泰拉是喝那种 buff 药水，我才会比较省。我觉得啊，没必要吧。哎呦，好，没必要吧。
就顶多就是吃烤鱼什么之类的啊。吃烤鱼那个我就可以吃啊，因为反正我一直钓鱼，然后烤那个鱼又一下下的时间而已，打一个小朋友的时间。我有找到伊布了吗？有啊，我昨天观台后找到一大堆伊布欸，不是观台啦，就昨天准备观台前遇到超多伊布，就运气啊，有时候伊布真的就是会出就给你出。我看到伊布的尾巴，是吗？还是那是矿？红矿，北七是矿，北七矿。哦，你是特点版吗？这边你。你主线过到后面有这个 WiFi 图案，上面这 WiFi 图案有出来之后，你就点神秘礼物就好了。不过面具你一开始的发型不能用哦，他逼你换发型。你喝爆，我知道啊，不是，主要是那什么闪耀跟那些东西太难弄了，知道后面有盆栽那些才好用，好不好？啊，不是啊，还要什么镜面鱼那些有的没的啊，有没有？可是新版的泰拉瑞亚真的没办法靠钓鱼通关了。新版的泰拉瑞亚，你真的还是要过一些正常手续才行，他不能偷偷毕业了。你遇到母的仙子伊布，可是没抓到，唉，别说了，我们遇到的伊布到现在只有一只母的。在夜网抓到有一个成就，不是成就，有一个图片。啊干！对不起，不该骂脏话的，我张嘴。你喜欢钓鱼？我知道啊，我也喜欢钓鱼啊。你喜欢的，我怎么可能不喜欢？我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哎，小鱼，我日马有十抽，让你抽，看可不可以抽到桌布，要给你了。抽不到没关系啊，不要有压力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让你抽，不要想太多，可以吗？十抽够吧？我那时候有那个啊，每日的魂玉啊，是魂玉吗？哪来的？就每天领的啊。没有的话，我再除好之后跟你说。什么？被你发现了？昨天很好笑。昨天关台后，我去挂一个认识的人的台，然后他把我带到卤蛋的台。
就一切过去，从是卤蛋的声音，看到他在打那个，好像是最后一只王。哎，三回啦，干嘛？你值得信赖。三只角色，一个桌布，这样子。跟他说抽到白色的桌布，我帮你画，我帮你画。那会很扯，你是只抽到角色的部分，还是只抽到白色桌布的部分？哇，没料！啊，不是啊，浪费我的球。原来游戏有卷卷的面具，有啊，我一开始有戴，可是那发型太丑了，我等下截主线去截那发型。不是前阵子有那个游戏王吗？法老王礼包有没有？直接抽到三幻神。觉得那个好扯哦，怎么那种运啊？虽然我没玩，只是看到觉得很扯。什么东西？啊，猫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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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追我。哎呦，那水干呢？给你吃，你喜欢吗？啊，你喜欢，那吃了就要进来哦。连剪影都抽过了，也是呢。不要来，哎，你真的是抽不到，不要帮我出哦。真的不用帮我除啦，欸，我是认真的，你不用客气。真的，我没有想要帮你除啊。我这样讲一讲，他感觉我很希望他，我就他会不会希望我帮他除？他会感觉我希望是他帮我除。你应该没很敏感吧？你已经吃三餐了哦，吃太饱了哦。你帮我账号除，讲错了啦。在抓宝可梦哦！哦，这只食量很大哦。是不是可以到绿色啊？还剩一只，还剩一只就可以捕获。白天捕获数量，哦，还有两只哦。等一下哦。白痴是不是？哦，这只就很棒啊！你看，
少量多餐。啊、哦！摇摆，摇摆，摇摆，摇摆。三、五。拿宝贝球砸晕他，他要背对我才能砸晕他。这还可以有绿色的、啊。变红色了，没有了、哦。时空又发生扭曲。哎、欸，我丢这边，他就背对我了。白痴哦、喔，你揍我干嘛啦？给你吃东西嘞！哇，亏亏亏亏亏！快跑快跑快跑！这只是白痴，这只是白痴，抓他会很辛苦。来，去那边吃。我从背后袭击你，这样会加分。哎、欸，这么多、哦。喂，好喂，先丢这边。好，再丢这边。一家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玩的哦。哎呦喂，怎么有人？海水啦！哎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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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大太大。你应该没看到啊！来，过来，来这里吃。虽然不用那么浪费了。只是从背后的话，最后调查会有额外分数啊。真相色北北，谁？你说我？那你还不懂我？我会相色北北，就是啊。你不要、哦，好粗哎、欸。给你一个。大侧面，
空发生扭曲。哇！拜，好拜，多了，拜拜。时空发生扭曲，看一下，一对。你去捡东西就好。你捡物件。东西哟、哦！哎呦，里面好像很刺激啊！喵。好喂、欸，一直捡，一直捡。白痴大舌头！哎呦！第一步吗？公的，你去死！哇哇哇！公的，饶你一命，撤！昨天有遇到一个母的被跑掉了，很容易遇到伊布，很容易遇到大舌头。我是遇过夜伊布跟仙子伊布了。哦，休息一下。哦，里面好凶。前面怎么说关台了？对啊，又开台了。仙子伊布，来出来打！还多次，怎么变他？牺牲召唤哦！可能出仙子有啊，我的就是我的仙子一步在这抓的啊。看来刚刚那只仙子一步是应该是公的哦。你是母的吗？你是母的吗？你是母的吗？欸、他好从容不迫哦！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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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陷阱，这是陷阱！
刚刚那是替身攻击。啊，好啦，我们去主线吧。我就是那只，我看那只特别大只，我就突然经过，然后看到那种很大只的，我就直接抓起来了。然后它就有80公分，80公分。对啊，80公分啊，没错啊，怎么了？你三德哦，赶快去，赶快去！哎，我现在手好麻哦，我的天！转过去啦！谁在偷吃？一干！一干！我的蔬果被吃掉了！哎、欸，不碎呢，不碎呢。我被盯着了，完蛋了。你要看多久啦？一直看，一直看。你想进来是不是？啊，早说嘛！看那么久，压力很大哎、欸，很烦哎、欸，鬼画虾哦。我觉得这只好小只哦！啊，对不起啊，我说你小，我说隔壁的小。嗯，好像还有任务要叫我打圆法师哎，看一下哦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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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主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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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够了够了够了。已经够了，已经够了，也、欸、刚好20。走喽！应该还没5星吧？都在乱玩。还有这游戏没有钓鱼的，钓鱼这个东西。跑啊跑啊！盘子来了，盘子来了。好买。好诶、欸。那我很需要接我直线。我本来就想说等级垫高一点再去下一张地图啊。下一张地图那个青蛙随随便便喷得到我喷不到它，哎、欸，好不爽。
来喽！啊，每次都忘记用传送，气。差强人意，还敢跟我收钱？不要吵，闭嘴。好，传送。属性不要这样，对，我也觉得这一代我觉得属性看很重欸。没有委托了，哎，哎呀，我这图鉴怎么回报啊？哦，回报完了。啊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好喂，好喂。好啦，地主线喽。然后嘞，看一下，在我下的烦恼，叮，我简讯，晋级的巨人陪你度过漫长的青年。咦，我是巨人。奋斗等级吗？我也不知道欸，我那个都还没吃。你是谁？从刚刚不玩，似乎本领强高，高强。哦，就是三姐妹哦。欸，中间那个是橘子吗？还是是那个岩石那个四天王的？最左边的是冰系的嘛，最右边应该就是那个我新的忘记了。等一下哦，现在有点冷，我去关个东西。我们换一个角度看，我们挑美女，好，那就她了。好冷，好冷！哎，完了，阿靖，赶快关掉我的台！我已经在你，我已经超你车了。我看到你的地图是火下的烦恼。中竹梅，哎，真的哦。阿梅。如果他们三个真的是姐妹的话，那银河队的那个银河队道馆馆主跟四天王他们是有血缘关系的，欸，
哦，这角度我喜欢。是不是独家格斗啊？阿卡库啊！格斗，格斗怕飞行。我想穿他们这种衣服欸，我喜欢手包包起来那种感觉，喜欢。欸，不对不对不对，啊，就这样哦。为了月月熊。夜来风雨声，蚊子死多少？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但我还要再一只。谁？开始搞阿爬。就是，我要再一只樱花儿欸，樱花宝。打倒次数五次，看见吸取。哦，反正我还要捕获他哦，那还好。看见他同树林要十五次。哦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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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之后的事情。再来回去。新的委托，主线吗？我下的烦恼。然后嘞，这里吧。不是火下的烦恼吗？是吧？是啊。看一下哦，怎么过？合理。哎，这直线七秒，我怕我的坐骑下水。很陡很陡。但是作为珍珠队的队员，他年轻。太喜欢珍珠队了。政府月月熊。谁是月月熊？嘿嘿嘿嘿。野贼三姐妹，啊，选什么好像都一样耶，北七哦，是这么希望的。屁呀，死快那么大，用单手。A L L， 诶 ，O L I G 吗？ES LI 什么意思？看不懂。
这奶奶像谁？欸，对耶，你不说我没有注意看，搞不好根本不是前三，欸，一二四代的我还熟，三到三五六七八的我不熟。先看到他那个挑染。你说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从空中掉下来的人。喂他吃药。炭治郎，然后泥炭台。竹兰的奶奶，我根本没看过她的样子。泥炭台地，哇，都在这哎、欸。我、哦、可以骑了，早说嘛！可恶，太远了，看不到这里。金色平原。然后昨天有个更白痴的人跑到我台说：“哇，你竟然跟阿神在玩一样的游戏，又是谁把他 ban 了？好爽哦！”怎么上去啊？有这吗？这边很危险呢，这边走雷区一样哎，很恐怖哎。这边就恐怖哎，恐怖恐怖。这个是什么四沙宝？好可爱哦、喔！可以采吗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该不会是让人家作物然后堆在一起的吧？我要抓它！这个应该是母的吧？啊，这是公的，母的是咖啡色的。等一下、喔，嗯，母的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干，这只好小、喔。对，这是新地图，丢错了啦！聊天室。妈，聊天室的锅，哦，这是公的，对。抠的太大声了啦，白痴哦、喔！哦，可以用宝可梦打掉、哦，对嘛？这个跟我说就可以了啊！可恶，打掉！阿静看到没有？给打掉哦！剧透阿静，好爽！哈哈，好爽哦，好好玩玩，好好爽爽。
我的颜色比较低调，当然啦、啊，功德就是要有没有打扮打扮，吸引母的来跟自己嘿嘿。大嘴沼泽就是这里吗？谁？谁看到了我？懂看哦。哎、欸，甘蔗是好小子，这是 boss 呢。我要母的，我要小的。对岸，对岸不像有啊。监狱，让我们好好爽爽。啊，怎么都是公的？噜噜噜噜噜噜，嘿，嘿。我一改，欸，没有母的哦，还是我运气太衰。欸，干，那这只母的享受后宫生活，欸。他在玩《恋与制作人》，整个地区找一遍，不是这边，这边我没有什么克属他的东西耶、欸。你要我找一遍，我会死的、欸。逆后宫生活，我没有有，我不要吓我。嘿，曾经在我眼前，却又消失不见。没有啊，这个继续吗？换这边有分池吗？对啊，一样啊。你看，放眼望去都是黄的。我是玩这个，你们会跟着紧张啊，这样才有一起玩的感觉，我喜欢。我都没中，假机构。你太假，看人吃水果。我沙河嘛。我突然上岸了。他吃了他吗？吃下去。吃，我叫你吃。你。有西安呢，你的后宫一个一个不见了，你有没有发现呢、啊？
阿长有出现吗？哎，阿长，抱歉，我在处理后宫。哎、欸，母的，哎、欸，还是进化才有差别、欸。哎、欸，我怎么记得我记错了吗？哎、欸，我记错了哦，我没记错吧？它不是母的，是另外一个颜色吗？还是要进化后啊？好了，好好，逆后宫抓完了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我们处理完逆后宫了。看一下哦，这个打一下，我们去做飞羽球。我们去做飞球，冲啊！母的脸是咖啡色的。哇，建基地哦，思雨豪。前去帮忙建造基地，哪里？哪里？火下的烦恼。那基地优先好不好？我们先解基地任务。建造基地。你可以先用寻觅卷抽吗？你抽啊。我本领不错哦。啊，来来来来来，可是很臭哟。你就看着吧，小鱼，好好看着。不要车轮都好好吗？哇，是车轮。还有一只嘞，在这。抽喽，抽抽抽！还会转过去看，真的很好笑哎、欸！上吧，大老婆！流星，真的假的？我只是要桌布哎、欸！等一下，你是单抽出流星哦？虎爪是什么？哦，实抽、哦，白痴哦！那单抽出流星，不是出奇迹哦，是出流星哦。啊，该不会是我的那一只吧？你几娃那只吗？两个什么？两只一样的哦，两只一样的女角哦。
哦，你说哦，立直的不日麻的那只手哦，哎、啊，你怎么那么快出现？要是有一天能变成哦白痴哦，不同的，啊，另外一只是哪一只？啊，休息一下。啊，怎么又是记者？好啦，感谢阿猫抽到桌布。欸，以后不要再叫我抽了，我出资让你抽。来吧，月月熊。咪得咪得。因为他有着身为坐骑宝可梦的本。哦。呜呜。呜呜。等一下，我再看。中了虎爪，中了立直效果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桌布啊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谢谢小鱼。啊，总是长这样，你好可爱哦。你不可以捕捉它哦，还生气耶？你不可以捕捉它哦。还是对战吗？你看不到我，月月熊，我有近身战哦，我当时可是死在这一招下的哦，完了。防御力变弱，但是我还有音速拳，是啦。珍珠队秘传之药。哇哇！大哭的小孩不用说，大闹的宝可梦身上也会毒也会清光光，这叫做除毒药，除毒丸。哦，没有发光。啊，是不是脸上那个是泥巴、啊？应该不是原本有的吧？还是原本就有的？人和之地，呼呼，哇，咖啡色肥皂。好像是原本的，嗯，现在可以呼唤坐骑月月熊来挖宝。月月熊在感应到正前方有宝物的时候开始冲刺，当月月熊反应最明显时，就按下外星来挖宝。哦，欸，好可爱哦，这什么东西？哇！哦，他说，哦，他跟我讲这边哦，好好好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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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意思？
还没到，来来来来，哪里哪里哪里？那怎么玩？是要走黄色那里吗？它可以挖到哦，有震动，有震动，有震动。哦，好像大概知道了。不是我生气了，我先上来吗？对不起啦，月月熊，让你看了那么难看的东西，对，是不是？不是这里，这里，哦，要自己撞到就好了哦。啊，不是，你的进度不是在我后面，你怎么会知道？现在就就读，我的回忆也一起随风而去。过去的我送走多少的骨骸，未来的我还会送走多少骨骸？我的基因也将一直消散。哈？好玩。耶嘿，好回家。没啦，你玩到月月熊，哦，吓死了！我本来想说，啊，如果你的进度跟我一样，我说要赶快把你叫走。啊，阿静，走开，现在不能看。扯哦，赶观众走哎，好怕哦，好恐怖哦，这边都会杀人呢。呀呀呀！呵，你比我快，我就会关掉。哎呦，坏了啦！其实真的玩支线很好，支线真的很好玩啊。啊，先不活他。我死掉也有经验哦，那么好。哇哇！哪边有矿石材？这是什么？哦，我以为这是箭头嘞，跟我讲说这边有东西。啊，不良蛙，撑不死吧？好，还好。赔钱！
过哦。这我是不是上不去啊？哎呦，那么凶的吗？还是其实我可以。好，回去玩任务。我不会洗妈泡到水，她背啊。他的背没事呀、啊，加油，加油！旁边的石头可以打碎，怎么打？就是用宝可梦这样打下去吗？这样子吗？哦，真的哎，谢谢，谢谢第四个麻薯，又有麻薯了。聊天室麻薯越来越多了，好恐怖哦。这样讲好像有点不礼貌了，但是谢谢麻薯。跳不上去，跳不上去。啊，不是。中毒了，我中毒了，完了，我要倒了，我要倒了。我现在手把好吗？手把好吗？救我！我快死了，救我！哎呦，看到光了。欸、屁呀、啊，在对岸我是捡屁哦。哎、欸，好像可以耶。那边有火哎，过得去吗？我挑死啊！那边我过不去啊！哎，等一下哦，这边比较近啊，我干嘛不传？天才啊我！啊，不是陷阱，这是陷阱，替身攻击。快逃！怎么上去这里？啊！沙漠蜻蜓还是蜻蜓蜓？忘记了。也、欸、不是，
要的东西在下面。哎、欸，是哎、欸，是哎、欸。修帕，蜻蜓艇，要矮学家，哦还好嘛，啊因为下雨啊，白痴哦。没有啦，你看错了啦，你看错了啦，你看错了啦。赶紧去死！他想攻击我。进化，各位，我们还没命名的鸟鸟要进化啦！嘟嘟嘟嘟，欸、白痴哦、喔，图鉴还没帮他弄好哎、欸，啊，进化了，又要去抓一只新的了。他的图鉴我还没有弄啊，好亏哦、喔、你看与电属性招式打倒次数，哎、欸、不是啊，这个是我自己电他哦、喔、打倒次数啊，这怎么打啊？喂食次数，喂食还好。确认样子种类公母，看见厌烦次数，我把厌烦忘嘞。哎呀，好亏，好亏。该不会阿亮的鬼师通在这边抓的吧？忘了可以学回来，我知道啊。可是厌烦对来说超没用的啊，但是进化了来不及了。看见空气斩的次数，斩哦，嗯，
刚刚好像看到它有蓝色斑纹呢。龙出来啦！好，我上，我上，我上。但不是昨天十二点你不在哦，气死了！传你，我传你。我刚好蹭到你这哦，那么好。好了，我蹭到你身边了。啊、他也在我身边。我刚刚讲说什么暴鲤龙冲出来了，吓到我。哈哈，昨天不小心睡着了，啊、嗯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谢谢，辛苦了。还是不要看到什么三个叶子的宝可梦啊？轻轻啦，轻轻啦，还要修，奥普对不起。那怎么会没？怎么后面没力了？有人说大实话。汲取之吻啊，对啦，干什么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怎么那么大只？跑跑跑！有声音，有声音在后面。什么谁啦？百合跟娃娃，好恐怖哦！宝可梦会杀人。有什么？红湖、羊湖草原、羊湖草原。反正是在这里。等一下。汪汪。
在旁边偷偷打，结果没看到了。火花。不能越过去啊，可以啊，哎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啊啊啊啊啊！怎么有一个泥巴？欸，莉恩啊，我刚刚好像我都没有吃到欸，是因为我没重开啊，我重开一下好了。欸，刚刚烟火我完全没吃到欸，久了。我是不是过不去了？龙走了，对，我就是看到龙走了，发现我的蜡烛全都是完全没有家，完全没有蜡烛可以理。等一下，我重开。是不是过不去啊？还可以耶。大嘴沼泽，这走位有够刺激，欸，很恐怖欸。该不会不能进入睡觉模式？不会啊，我刚吃的瞬间就没有吃到了啊。我领个任务哦，等我一下哦。陌生人坐在长椅，抓住音乐之光，重新体验。你要顺便解任务吗？陌生的那个还好啦，陌生的那个可以去吃那个，走回来欸，自恋沙洲。我要回头，原来过了。没有，两趟不够，两趟不够。你第一趟是因为有加倍，有到死。那你第二趟，你大概要吃，我就是吃那个啊。吃那个哪里雨林的馒头两次，然后，海胆两次，再加上那个
雨林的那个图二图有跑，才有办法吃满，吃到灰色。啊，怎么是这里？等一下，羊湖草原啊，我怎么没看到羊湖草原？羊湖草原是这里吗？还是其他我还没有去的地方？你要带我去馒头区吗？没有，你就带着我跑啊。不然就是一样，就是我等一下有休息时间，我再自己去跑，就可能开到五点六点啊，然后休息一下啊，有帕奇荔枝哎，就可以玩了哎，去啦。那特性是逃跑哦，不是这一代没特性吗？要绕，那没有鱼，我等有鱼再抓就好啦，那路又不急，没关系。哦，这边有草原，我抓多了。够水嘎！多抓一点，你说哪里？又在这边哦。哦，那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后面再说，看一下哦，几个了。有东西粘在我身上。哦。追加什么意思？未知图腾笔记，哇！在宝可梦图鉴处的封面处，按下 Y 键功能开启笔记，追寻着神秘暗号提供的线索。
将我方的宝可梦的球弹开。哎，隐藏位置而不可使用，会死？什么意思？打开这个按 Y。哦，完了，泡芙。他怎么遇到他们呢、啊？就是在废墟里面吗？还是就是会有个领域，然后里面会有未知图腾。第一层啦，我不见了，哦，我串了，你等我一下哦。看一下刚刚抓的帕奇利兹，等一下好不好？那个回家就可以看了。然后嘞，它都会藏在背景里面，什么意思？李恩，等一下哦，李恩。其实我今天还没吃饭。利恩，哎、欸，我没看到利恩呢、欸。哎、欸，我真的没看到你耶、欸，我再重开。它会藏到很神秘的地方，我要跟你讲其中一个地方吗？可以啊，先让我知道像什么东西在哪就好了。藏在类似哪里？很背景是什么意思？不懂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在我的手机页面上，我在光域，我在狱境里面，我在阿尔宙斯世界里。你去三姐妹的营地，你就会发现她。你是怎么知道这件事？靠腰，你说按到这个，你是怎么发现到这个东西呀、啊？三姐妹这里对不对？你不是才说你打完月月熊吗？李恩，等一下，我来了。他为什么不能让我牵你的手啊？光台普图鉴到处走到的，哇，太猛了吧！这边也没有什么可以抓，你怎么会走到这边来补图鉴？艾拉斯。皮丘欸，要哦，这个意思哦，太北七了吧？那怎么办？啊，这要怎么办？就抓他吗？有保卫球。我第一只还是低耶、欸，低的意志，很可爱的设定，至少不会跑哎、欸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等下吃个东西了，好饿哦。雾起这么大，是不是有那个要出来？没有。好，我们回家。
我已经抓到这一页来了哦。等一下哦。等一下，其实这一页是这一页本来是我那个那时候存起来要拿来使用的。我已经抓到这页来了。鬼石通。欸真的欸，鼻孔不一样的欸。啊、靠，我怎么会记得是灰色的？帕奇利兹，哇，可惜公的，没事，知道那个点再去抓。反正就是昨天晚上在补图鉴，抓了一大堆。我抓几只了？13，好，回家。欸、今天天气比较冷欸。再找队长室去。来了来了，哦，完成，完蛋了，还没好，还下雨，对啊，我好冷哦，我开电暖气了。帕奇利兹的战斗，战斗。嗯，这不是队长的事哦。群鹅小姐，女王。如果是宝可梦雌性的，称为女王；而群鹅小姐是群。啊，现在没有时间说明了。那时候找不到火枪那家伙。你若是金刚队的火枪有关联的话，那恐怕连打到18了。哦，他们是兄弟哦。月月熊，干月熊屁事。熊蓝色的反应带红蛋又去红莲湿地，那边很危险呢。
我电暖器好像快坏了，一出一直不理。忽亮忽暗，好烦啊！等一下哦，我的电暖器忽然暗下来了，我感觉到我背部很冷。感到背部很冷，很像有什么宝可梦在后面在跟我打招呼。好，再来是去看这个农场啊，去学技能啊，学一下技能。他会不会给越好的宝可梦，然后会越多啊？不累嘞，2000，给啦给啦。他如果给像龙龙岩的话，会比较好。地面系有。如果我换这个勒，欸，这边解个支线任务，等一下哦。歪打正着，八合马。哦，看到了。哪一个啊？这里还有四个火，该不会海边也有吧？欸，不碎哦。剩两个，没有北七吧？还是没有？带你来看海，没有带你们来看海。我想说，村子内找的差不多了啊，怎么还有剩那么多？那看你想说啊，该不会海边有吧？欸，左边这只是我的，他明明这一只就只有50几公分而已，硬要说什么抓个80公分以上的，
要找幽灵了。没有欸，我其实找的差不多了呢。欸，幽灵，还有嘞。哦，还有谢礼哦。好，阿金，拜拜。你不要消失哦，快白天了，不要消失。呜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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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剩一个，等晚上再来打。可能就剩道场后面了吧。欸，晚上听这个真的好适合睡觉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我猜是道场后面了。啊，怎么那么聪明啊我。讲屁话，就只剩这边没找。耶，领奖励喽！看了可以学啥？传授招式。我看一下我的队伍里面，火系有了。我要冰冻拳，只要钱。看一下哦，选择。奇异之风。欸，那这个学了之后可以再学吗？就是已经花钱了，如果忘掉它的话，可以在野外自己学回来吗？哦，他也可以全集哦，可以哦，欸，那还蛮赚的。看一下哦，时尚三年，应该有技能可以了，学习刀式，隐形眼呢，我好期待哦。紫泥威力，紫泥装滚动，哇，我抓这么小哦。哦，原来是利恩在叫我，北七。
我想谁还是哦哦哦哦哦。五黄，那有没有蓝色的裤子？哎呦哎，云青裤，但是有没有白色的？和木屐以外，便鞋，哎呦哎，那他有短裤呢？北裤，北裤，裙青短，然后刚说什么？衣服再看一下。等一下，先看最下面他更新的什么东西。五黄，可是这样也好好看哦。哇，哎、欸，这怎么那么好看啊？原来这叫麻叶哦，麻叶。我来搭个麻叶黄。那就是鞋子哦，白百合，好，先记一下白百合。分子鞋这个好吗？哎、欸，这好像也不错哎、欸，有夹那个东西的，白百合。好，是。哇，越来越像我了，只差头发了，快截主线，干嘛？我还要被骗钱了，不是，快跑！他堆叠上限该不会是999吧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跟幽灵讲话。幽灵，我这边拿完了，有没有奖励？幽灵，啊，跟陌生人啊，那个我等一下自己私下再用好了。啊，这边找完没有奖励哦。好了，主线主线。月月熊，熊月月，大量发生派拉斯，嗨夏西，你可以把恨改成嗯嘛之类的吗？前面就是地狱了，什么地狱？啊，我可不可以请
请个路人坐下陪我。啊，来不及了，这边的桌子被开过了，晚点再解任务。会有蓝色反应，蓝色反应。这位派拉斯特是不是？我们来看一下大量发生有什么东西。干哈？不是这些大量发生会杀人啊。蓝色哦，蓝色。我去睡个白天，等我一下。晚上太黑了啦。一早被挖去帮忙，刚回家还没碰游戏。嗨，你好。休息一下。看看是派拉斯哦，会杀人的派拉斯哦。雾还那么浓，找到你啦！我们回家吗？回家解任务。托玉饼的福。扭到脚了，有没有怎样？我来呼呼。你蜡烛差一个了，没有啦，每日的祭蜡，带我去解祭蜡，你接受我的道歉。你任务点了吗？点了。
请到群儿小姐的王场。好的，在哪里？等一下哦。娘，怎么叫声？我上去，我再看一次哦。左侧吗？娘，是什么？一家犀牛，又是我爱的地面犀。嘿嘿，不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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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同意。哎，不是要给你吃东西的。假头开始派气哦，一直中一直踏，你玩前面冲啊！视线好差、啊。哦，你在这里哦，找你找半天。伊恩，等一下，我应该是完成了吧？我看一下哦。有，回忆先祖有。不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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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杀好了，我杀好了，先祖有了。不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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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，怎么看现在的天气呀、啊？快到了。
那时候打一打打到一半的时候跟我说现在下雨天火系技能减半，水系宝可梦被扔到牧场了。安安，西尾安安。有长生醋有了，哎、欸，大买罐吗？我不是大蛇铁。可以不要下雨吗？有进化。Mega 新嘎。咚咚咚咚。不是走这哦，怎么过？走这一条，那么窄的路哦。这里。是啊，你的进化一直亮着木木消，我原本也是一直亮着那个谁，大伟大雅里，不想让他进化。滚滚豆，滚蘑菇，哎呦。就是这，是不是？当然。只要不断的闪避，群小姐也会疲劳的落单。这时候就觉得投出所收不的宝贝球，宝可梦的球，我不要啊！
不要起雾，哎、欸，这一定是起雾吗？一定会起雾吗？好像是哎、欸。哎呦，现在群儿小姐好看哎、欸。噔。我好紧张哦！按下外键闪避，自身处于无敌状态，躲开宝可梦中。有关于日麻的东西，什么是累积溢满？累积溢满就是你溢满啊，那累积上去的、啊。那个，请聊天室的回答，累积溢满是什么？哎、欸，好好看啊！那个，我的啊，那个樱花儿，你要被取代了。哎、欸，好好看哦，那家怎么那么正？拿到了绿色的香皂，好，谢谢。不是啊，你去搜，你 Google 也 Google 得到吧？要把泡芙换掉？不是啊，现在泡芙是男的啊，他现在。只是为了解任务才先抓到的，之后再换回来嘛。不是因为我没有去记那个东西，因为我自己没有算分数啊，然后是给电脑算分数，都靠电脑。我现在泡芙是男的啊，我想要遇到母的泡芙才抓一只而已，很难抓耶。13番以上或是只加有3200，轻加有48000。好，谢谢这么正式的解说。有新发型啦，各位！今天是三对新手合作的第一天了。
喝有奇，好喝有奇。哎、欸，其实钢石真的很帅，而且又是那种好好的大哥哥形象。哦，不要哭，进来我的宝贝球里面。你看裙子小姐这样子代表什么？她在憋尿。哎、欸，我要去抓一下那个，有任务是要那个调查下面这个，应该可以传过来吧？欸、有，太好了，这可以躲吗？那个毒蔷薇，不是刚刚这边不是很多毒蔷薇吗？我没宝可梦，毒蔷薇嘞，哎，死光了哦，有听到声音啊？好了，我的火球术也快进化了。宝可梦死光了。如果这些只剩下人类了吗？然后，哦。出现了，劝你善良。我应该会把今天凯西那一段剪出来吧，被监视，然后说你是想跟我回家吗？那一段。来了，我要改名字了，纯正九连宝灯。特药的火爆兽登场，学会新招式，习得招式，喷射火焰有了，祸不单行，宽滚动吧。咚咚咚咚咚，来看一下，九连宝灯过来，啊，没有火，完蛋了，下雨，好爆，没有，
火跟幽灵啊，对啊，很棒哎、欸，这是真的是鬼火哎、欸，去吧，九连宝灯，你的首次登场，哇，不要动啦，你不要动，我要看你，我要看你，我要看你，麦当麦当麦当。哇，下雨天威力减半还这么痛哦，好棒哦！哎、欸，亮亮，我刚刚趁没有宝可梦的时候，用那个月月熊去找。正跟陌生人做了，好啊，谢谢。陌生人的话，去跟那个吃馒头做就好了。吃馒头，好甜甜。这该不会是拉鲁拉斯吧？不是奇鲁利安，叫错了。哎呀，他是红眼睛的吗？可是他本身红眼睛。哎哎哎！你不是，你不是，你不是，你不是。我给你一球机会。好，你很乖，不愧是蔡渣的老婆，东老婆。哎、欸、哎，我还一只。等一下哦，这可以解读吗？星星星星，哎、欸，帕路西亚，还在想，还在鬼几想。鬼角鹿嘛，然后怎么斯奇鲁忘记了？哎、欸，不对，这个是那个什么幽尾玄鱼吗？哦，有啦，看到最右上角那个是那个卢董。哦，雷西西查斯，叫错名字啦！哦，这一棵草也可以躲。太棒了吧！教大家如何勾引未成年的，不是未成年，对不起，小妹妹，用食物勾引。洛奇亚或凤凰吧。来，这边还有一颗，靠近一点点。又等等来男的，没事啊，我现在有母的了。噔噔噔噔，我们偷偷的来，偷偷的去，不留下任何小女孩。这段要剪吗？剪什么？你要剪什么？没有啦，你没看到啦，这边。去吧，蓝色宝贝球，快点，这
这里有免费的 WiFi 哦。你很倔强哦，看一下哦，离我远一点。被你发现啦，决斗吧！原来是男的。不是太双标了、啊，哦，那哪边是正面啊？北七应该是背面吧？是背面。男的直接打死，对，当然喽，不是太松标了，这样是不好、啊。哎、欸，嗨，我也有一颗。哎呦，那我这只很强哎，不怕格斗了。效果不好，再加上晚上，不不，下雨天。哇哦，这只好强哦！哎，疾风，你是选哪个属性的、啊？你是选谁？木木萧。应该是。哪边是正面？啊，转过去，他转过去了！呦呦呦！来丢高一点，那边。这边会有头目吗？就是会有那个啊，啊跑了，哇，怎么老婆系的都会跑啊？老婆系宝可梦，啊，看得到吗？有欸，不会是？喜欢吃糖果的小孩子，干！干！头目是随机的，地图上你看像那一只，那只应该是吧？没有啦，没有啦，等下啦。假装自己是一颗熟头，是熟头，是熟头。软的不行，来硬的。你喜欢吃硬糖吗？啊，他会怕，他会怕。嗯，这里是哪里？我看个点。这
这里是云雾遗迹哦，难怪是起雾，我的天！旋转跳跃，各位，哎，去吃糖果。要抓这个白痴吗？我是石头，我是颗熟头，来去出，去出。没有啦，快吃啦！没了啦，你是白痴，白痴大舌头，这好像骂我的一个朋友哦、喔。哦，对，小鱼。白痴大舌头。太好久没出现了，最近都看他死定在玩游戏，就没有出现了。多多，有没有东西呀、啊？有没有东西呀、啊？有没有东西呀、啊？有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。古老诗文二。天地尽头的你，可知我懂你的心？哇哈哈哈哈！令我魂牵梦萦的人，已离去到远方。啊，死了！留下满腔无意的回忆，如果的回忆。歌吧，情书哦。哇哇！还有吗？这边还有吗？还是没有了。嗯，好了，去找独蔷薇。独蔷薇在……哇，我走这么远哦、喔！哎、欸，怎么是凯尼？蔷薇，独蔷薇。小妹妹抓完了，应该是抓完了啦，没有野生的小妹妹了。剧情，你真是太棒了！那道从中间的光芒，看来又复苏了。他会不会最后来跟我打架啊？有没有要和我当好朋友喽？那是时间哦。
所以我就说啊，我承重球那些全部都用承重球就好了啊，敲晕就好了。要吃玉饼了吗？如果能达到那个境界，玉饼当然会那么痛。今晚就满怀感恩的仔细品尝玉饼的滋味吧。那、no, 快去跟老大报告。他是提吃的，我肚子好饿哦。哎，你是谁？我的妹妹咪妹，一直都没有回来。听说那个人就叫做火虾，叫火虾这样的话，应该就找到咪妹吧？她的气味，对，我要她的味道。常用的手法怎样？我是给月月熊闻，我也要闻。哦，好好，月月熊都可以闻。哎、欸，我们开到六点。我们开到，不然这个啦，这个等一下任务接完，我们关一下台。我先就是把。因为我刚我起床就直接啊，飞翼球又是什么？因为就是像什么一些每日什么东西我都还没弄，所以等一下八点继续开。休息一下，加强版飞更快是不是？我们换完头发，我们就去不出发，不啦就关台。因为时空裂缝打下雷尔暴龙王，这两者之间该不会有什么关联吧？为了证明有关联，我就是跟……我可以剪头发了吗？有新发型了吗？还是飞翼球会带着我飞。和大家一起享受玉饼。哎，这个玉饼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蒸蛋。No problem， 相信自己。技能怎样？真的知道，真的是对了。等我先闭完之后，有那一天的话，隔天，对面的理发师是不是要跟我说话了？我、哦、没有、欸，哎、欸，是哎、欸，我会准备让你选择只有我才会输的发型哦。好喂，我不用剪这种阿嬷的头，阿嬷头。安心，我们到奇石海滩去吗？我不要，不要。要关台了，我不要。他不给我关台。其实刚到奇石不久的人，他们将来说，哦，只要把他们推下去吗？跟随我，或者去死。选一个，哎呦，好凶哦！要么走，要么离开。我听说起就是日本人开的吧？
但是因为对人了解要用那种接触不可思议的力量，让苏金春发展不到。就是如此，那些同样都是多亏了繁星，谢谢。马家木，请多指教。嘿，你好。哇，被埋起来了。然后顺便把刚刚凯西那一个部分剪进去。你真的很喜欢宝可梦是吧？喜欢啊。一直如此，依然喜欢宝可梦，我真的。听好了，宝可梦是很可怕的生物，对，不能说要在一起，我们都必须跟生物聊。马加木，我身为队长。猪贝来了，应该是为了那件事吧？你们敢说你们要结婚试试看？我要先去剪头发，刚睡醒，头发还没梳。哇，好多哦，好多任务哦。哇，接一接，弄一弄也大，差不多快六点，好像差不多哎。我有水系宝可梦吗？哎呦哎。还有吗？没了。欸，为什么他不行？为什么这只不行？这只不是水哦。啊，这只就是水哦。还是他有性别歧视？母的不行，公的行。哦，他没水流喷射是不是？没有水流喷射不算是水系宝可梦。哇，再來要火属性对不对？再就是要火属性的了，要日照。这是大丰收，对啦，大丰收啊！种香菇就大丰收，要害松露，使用后会。增加几顶崩菇，使用后让身体变轻盈。诺诺菇变五球果，哎，树果，哎，2500，好贵哦！我等一下关台后赚一下钱啊！剪头发，剪头发，还有哪里？哦、oh、干，一直按，一直按。那长耳兔也不算一般的吧？对啊。等下还要顺便清相簿。啊，无可海兔。哦、oh ，我要去新地点了，是不是？东海、西海、五颗海，嗯，好，等下主线就开台再看，嗯，快到了，阿俊，哎、欸，不是啊。嗯，哪一个？这间？隔壁间？这间？总有一步，不总有一步，你怎么会有一步？你要送我一步吗？
哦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旺旺谷、花皮果、蔓莓果，我干啦无呢？旺旺谷、花皮，哦，树果就是种这个的哦，好吧，看来。那你还是跟你女儿，你孙女说宝可梦是很危险。重点在啊！我今天看小雨台的时候是看到这边，好像卷暖暖那不那什么出跳跳猪。加油，努力工作，妈才能住大房子。盘子来了，盘子来了，飞球，好贵，好便宜，220颗，剪头发，剪头发。哇，一直获得一部配方，哈哈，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哇哦，终于有了吗？哦，好看多了吗？37分，方便啊，云变没有变法，哎、欸，没有。没有马尾哦，马尾还没解锁吗？奇怪，怎么跟我想的差那么多？好啦，这个好看多了，还可以戴面具耶。我记得有看到有人有单马尾的啊，咔咔咔！哇，好看好看！包包整理一下嘛，会啊，是等下关台了，关台先。顺便把今天凯西那一段剪出来，然后每日剪一剪。我要那个 TD 要打，反正出门就是只带上面这几样，虽然这两个几乎都没在用，所以防万一，这个要带。OK， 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要弄啊？确认性别啊？不是啊，看一下，这里，独角犀牛，那可以去换吧？就这个比沙河蛮好看啊。先放这，来哦，母的、公的、母的，下去。没有啊，等一下，齐鲁立案。樱花儿的任务是不是可以解了？
最后看完另樱花儿任务，我们就关台咯。策马尾，欸，对耶，等一下等一下，那个月你应该不是欧元爸爸吧？长那么像，都是用狗狗的头贴。嗯，是你啊。隔壁棚吗？让我完成独蔷薇图鉴啊，不是独蔷薇啦，白痴。白痴白痴。排序。元法师樱花儿，哭啊！好了，感谢各位啦，晚点等我的凯西精华吧。谁跟我讲说完成图鉴就好了？谁跟我讲说进化就好了？骗人，骗子！好啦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，大家晚安喽。晚点见，晚点见，六点见，六点不六点见啊，八点见，八点见。骗子，面具。终于又戴面具啦，各位拜拜咯。哦，谁在开？谁在开？太渣哎，猜到我了。哎，猜到进度也很快，好猛。好啦，也没有人可以带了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